众所周知，当你被追杀时会非常的紧张，操作也变得十分怪异，导致命丧黄泉。但这位老哥不同，他在自己被追时有规划的逃跑，丝毫不慌张，因为已经提前制作了陷阱，比如随机诞生的过山车、令人困惑的房间以及各种环绕岛屿，甚至最后的消失方块。在准备了这么多陷阱下，老哥还能否将追杀者消灭呢？游戏开始，老哥发出号令，直接跳入海中，乘船逃走，准备去到第一个陷阱地带。追捕者也在身后紧追不舍，这也正中老哥下怀。只见他摁下按钮，下方的炸药随即启动。Oh my god! Oh my god! Oh my god! What is that? Oh my god! Oh my god! What just happened? 爆炸的瞬间将追士击飞，直接把猎人的图腾给打出来。尽管身穿钻石装备，也难逃一劫。说罢，老哥开启第二个按钮，这次十分可惜，被猎人躲过。而下一个看似稳固的地板，实则藏着岩浆。老哥启动后向上方游去，但猎人非常谨慎，并没有跳下去。老哥游上去后，进入了前方的传送门，立马拿出珍珠瞬移到对岸。而猎人们刚进入传送门 ，Welcome guys， 这看似巨大的无限空间，其实只是用白色方块组成，就是为了给人一种错觉。而他们要做的就是走过这座桥。老哥随即启动装置，陷阱一个个的浮现出来，只要猎人被推下去，那将是必死无疑。Oh my god, I'm really slow. Wait, oh wait, mind fatigue too. 我在猎人通过时，老哥制作了三个矿车，分别放在不同的轨道。他要做什么 ？Wait, can I just kill them? I'm just killing them. No. Oh yes. Oh my god, I fell. Good. I just popped my totem. I popped my totem. Oh my god. Wait, I'm chilling. I gotta get back up. Oh my god. Bro. Where's the ladder? How do we get back up?Please, yes. Oh my god! Oh my god! 一名猎人已经掉下，现在他要做的就是记住方块行动的轨迹。Wait, is this a snake, bro? Okay. Oh my god! Oh my god! Please, please! I made it! Okay, wait. I one second. I gotta get up there. Wait, can I just deactivate the traps? Wait. Wait, can I deactivate? Wait, I did it! Fans, come on! One sec. I'm building up. I'm almost there. Okay, I'm here. I'm going. Oh, that was easy, Silver. I didn't even fall. That was first try. 两名猎人重新赶来，而老哥早已等候多时，并用弓箭威胁他们坐上矿车，否则将其射下。都坐上后，老哥按下按钮，出现了不规则的轨道。All right. Interesting. How is this happening? 这也是我的世界第一个隐形过山车。每当走到尽头时，轨道就会自动刷新，不断的延迟长。而老哥要做的就是利用弓箭不断的射猎人，很可惜最终并没有对猎人造成多大的伤害。老哥立马向下一个陷阱走去。I'm afraid to drop down there. No, that's wool. Oh, okay. Well, you just pop a totem there. What? Welcome, guys. As you may notice, you are in a room with a bunch of TNT. What? TNT. I don't notice. Oh, I noticed. Don't worry. These TNT will not go off for another 3 minutes, but you also might notice some doors. In those doors, I've hidden a bunch of buttons. And if you can find three, then you can move on to the next room. You have 3 minutes starting now. These TNTs are no joke. They are over 100 times the power of normal TNT, meaning no matter which portal you try to hide in, you will die. 因为炸药杀伤力十分巨大，猎人只好照做，并立马找到按钮。I got one right there. I'm looking for like,、oh. is there one in each、yeah. room? Yeah, I'm looking in the stronghold one. I'm looking in the village one. 不过老哥并没有开心，因为猎人在传送门旁边的宝箱中拿走里面的两个炸药。Wait, like, Tay, come here. What? Come here. What? Did you you find the buns? No. Oh my God, you're actually smart. That's the door we didn't go through. What? 就这样，他们直接闯了进来。老哥立马封堵并启动机关，画面就变得异常奇怪，不断能看到自己的身影。其实这都是一些镜像传送门排列在一起，才让房间看起来是无限的。而在这么大个空间中，老哥只建造了一个出口。Wait, come here. Wait, what? I'm so confused. Huh? What is happening?
What just hit me? Hit him. What is happening? Wait. No, come here. Where is he? Come here. He's right there. He's right here. He's right there. I don't know. Oh my god. My. I'm right behind him. Kids, come out. I'm right behind him. I'm quite literally, I don't know where I'm at. Right here. Oh my god. 2名猎人都出来后，老哥已经来到了环形岛屿，这些高度足足有300多格，如果不幸掉下，肯定直接领盒饭。Where you guys at? Robin is chasing me. Hey, just keep running. Just don't even care. Don't even care what you see around you. Oh my god! Oh, that did not knock you guys off. Oh. Hey, Silver! Yep, oh, he's not bad. I was kidding. Where are my blocks at? Oh my god. Oh, he's right here. I'm literally right next to him. He doesn't even. One more hand. He's dropping. Bro. Oh my god. 老哥立马用落地水逃生，并急忙往最后一个陷阱走去。一个能100%消灭猎人的陷阱，如果没消灭，那么老哥就失败。老哥赶路还得击退猎人，不过已经想到了这一点，建造了一个非常惊人的装置。Here we go. Oh my god! Oh my god! How the? Oh my god! Wait, what? I fell! What? Wait, wait! Run! Oh my god! Oh my god! Wait, where am I going? Am I in the void? He's dead. He's genuinely dead. Wait, what? 1名猎人已经被消灭。这也是老哥设计最疯狂的陷阱，只要按下按钮，地板就会一排一排的破碎，而老哥需要跑到安全地带才能免遭于此。Do I even make this? I'm lagging. There's so many blocks. Oh my god. Please let me make this. Look back. I died. I died. There's no way. Oh my god. I just fell. I'm dead. Did you actually? Yeah. Bro. Dead.That's GG's. 在我的世界中，可以看到一些令人舒适的画面，无论是环形岛屿，还是上下浮动的方块，再或者这种很美的隧道。但如果把这些都换成陷阱呢？本期视频，这位老哥将扮演逃跑者，在无时无刻被2名猎人的追逐下，利用提前布置好的各个陷阱，将猎人击败就算获胜。反之，猎人只需要把逃跑者击败就算胜利。游戏开始，可以看到猎人身上是满装备，并且带有4个不死图腾。这也就意味着他们有防御和4次机会，而逃跑者没有任何装备，只有一些普通的物品和一个不死图腾。谈话间，老哥来到了第一个陷阱。Oh god, this is like parkour. Go! Oh my god! 由200个水晶堆积而成，2名猎人瞬间被炸飞。但是因为拥有装备防御，所以造成的伤害并不大。老哥也趁着这段时间，立马用激流的3叉戟开始往下一个陷阱走去，越往后的陷阱威力越大，并且已经布置完毕。没一会儿，被炸飞的猎人就追了上来，老哥也一步步地走向丛林，来到了第二个陷阱地带。毫不知情的猎人傻眼地看着这平坦的地方。What is this? Very flat area. What is this? Weird dirt. 而老哥只需要快速过到对岸，然后拉下拉杆。Oh, wait, what? It's over. Run! Oh my god! 我们可以看到地面弹出上下浮动的 TNT 炸弹，显得场面很壮观。尽管这个陷阱看起来令人满意，但是它对猎人并没有造成很大的伤害。随后老哥踩着飞行装置，心想好戏还在后头。随后老哥来到上方平台，拿了一个鞘翅往沙漠方向飞去，而猎人们利用泥土垫上来，看到了老哥的方向。随后老哥来到了沙漠地带，准备跟猎人玩一场小游戏，躲到紫色的盒子中，猎人也拿上了鞘翅飞往了过来。What is this? Alright, welcome guys. Where are you? Well, I can't tell you that. 这场小游戏的规则是这样的，在他们面前有7扇门，需要在3支箭之内猜出老哥所在的房间，如果3次都答错，老哥就会摁下旁边的按钮，他们就会掉入地下的岩浆。Go with your gut. Silver's favorite color is pink, so I'm going. Oh, that's true. This has to be the one, right? Maybe that's what he wants us to think. For one god, if I miss this, bro. Yes. Wait. 很显然，老哥并不在，排除了一个错误答案。随后，小粉哥通过老哥的尿性射向了黄色。No. Okay. 再次扑空，还剩最后一次机会，是生是死，就在一剑之间。Green and red are eliminated because I don't think he wrote. You know what? The closest to pink is purple. He does. He would think we would guess pink because that's his favorite color. So what's his closest to pink is purple. Yeah. Do it. Yes. 被发现后，迅速往传送门走去，猎人们也紧跟其后。而这一次的陷阱
将会迷住猎人的双眼。Okay, here, go. Mine. What the? How much blocks did he place? 首先，老哥安全降落，而猎人就 Oh, okay. I can't even see the end. Oh, no! 小粉失去了一次机会，并且老哥已经在等待着猎人，准备下一个陷阱。Oh my God! There's dripstone all over the room. Just run, keep running. Oh my God! Oh my God! 降落的石锥让两名猎人都失去了一次机会。老哥迅速上到上方，利用船在冰块中快速前行，而猎人们只能走路前往。这也非常有效的给老哥争取时间，因为下一个地方是在一个环形岛屿中。这里拥有农庄、掠夺者哨塔、村庄三个建筑，他们要在这里玩捉迷藏。Wait for me on the other side, fans. Okay. What is this? What is this, dude? Welcome to the game of hide and seek. The rules are simple. You have exactly 5 minutes to find me. I can be anywhere on this entire island. And that's it, actually. Good luck. Oh my god. Okay. 猎人也开始在村庄内寻找，而老哥还有一件事并没有跟猎人说，那就是在农庄上方可以通过按钮干扰猎人。如果5分钟之内没有找到老哥，就会摁下炸倒按钮。第一个按钮是在村庄附近发射烟花。What was that? Wait, what? I just heard something. Wait, I started fire. It was over here. It was right here. What? You're not hiding in the walls, are you? No, I'm not allowed to break blocks. What? Okay. I heard it again. It's right over here. 分散猎人的注意力，猎人们也感觉到不对劲，于是往下一个地方搜查。时间还剩3分40多秒，猎人也前往老哥所在的区域。猎人们大概搜查了一番，并没有发现在楼顶的逃跑者。于是继续搜索下一个区域，时间还剩下2分钟。He has to be at the top. There's no one here. Where is he? Are you sure? I'm just saying you might want to recheck one of the places you've been to. Okay, go back to the village. Yeah, he's definitely in the village. 猎人们只好再返回村庄，但是实在找不到老哥在哪。时间也来到了30秒，老哥决定给个提示。He's there. There's no way. He's literally there. Wait, where? What? We just checked that house.I see him on the top! 被发现后，逃跑时摁下了炸倒按钮，游戏瞬间掉帧。Whoa, it's so laggy! Yo, oh what my just God. Happened? Wait, what is happening? I gotta go! Distraction one, distraction two, this is where he's been doing this it? This is planted! Wait, no way! Wait, oh my God! He's wait, blowing up the entire He's blowing it up! He's blowing it all up! Oh wait, it's above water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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猎人也跟着下来后，老哥迅速游到岸边，心情也变得十分紧张，因为陷阱来到了最后一个，并且如果没将二人击败，那么凶多吉少。好在老哥到达了地方，已经成功了一步。接下来就是触发机关，老哥打破了沙子，中间的空心方块也随即破碎，小粉掉落到蜘蛛网中，陷阱立马喷射虚弱药水，300多枚 TNT 炸药被点燃，并开始慢慢的下降。这个陷阱存活的几率为零，但是小灰却没有掉进去。Are you joking? Are you here? No! I'm gonna kill him! I'm gonna kill him! I'm gonna kill him! Take the TNT coming down to me! Actually, I'm gonna die to him! I'm going to die! Tay, I'm dead. Tay, I'm dead. Okay, I kinda wanna watch this, I'm not gonna lie. Tay, I'm gonna die. Tay! Are you actually dead? 小粉瞬间逝世，而这边的战斗还未结束，逃跑者只有弓箭反抗，而猎人不一样，有好装备不说，武器还猛。Please! I bombed him! I bombed him! 老哥失去了一次机会，于是利用激流三叉戟准备逃走，却不料闹出了乌龙。Oh, wow! No more trident. No, no, I'm gonna die. I'm actually gonna die. Yes, yes, yes! Go! 见过我的世界中最完美的陷阱吗？就是那种即使你知道也无法逃脱的陷阱。可能大家都不相信存在这样的陷阱，因为玩家又不是傻子，明知道有陷阱，肯定会高度保持警惕。但今天威兹就要尝试在游戏中创造出一个最致命的陷阱。为了设计这个最完美的陷阱，我们需要考虑两个部分。触发器和机制。触发器是负责检测玩家是否在陷阱区域的部分，这些可以是压力板、河豚探测器等，而机制则是杀死玩家的部分，这可以是岩浆、坠落伤害、实体挤压等等。所以现在让我们从机制开始研究，然后再寻找一个合适的触发器来配合。在游戏中最基本的杀伤机制是坠落伤害，如果你让目标掉入深坑，那它每掉落一格方块就会受到半颗星的伤害，因此24格方块已经足以杀死一名玩家了。但如果他们穿着衰落保护的靴子，
或全套保护的附魔装备呢？更简单的是，他们可以在墙壁上放置方块。针对以上这些，威兹制作了一个相当不错的陷阱。但是如果玩家碰巧拥有缓降、鞘翅或者是末影珍珠，他们还是可以轻易逃脱这个陷阱，所以这个陷阱还是行不通。但是如果我们在陷阱的底部再设置一个陷阱呢，比如用岩浆填满陷阱的底部，那么即使玩家滑翔下来或用末影珍珠，他们也不得不迅速应对，否则就会被融化。而且哪怕火焰保护效果再好，如果他们找不到出口，也只是让死亡来得晚点而已。但是如果他们携带了抗火药水呢？在困难模式下，玩家在没穿戴盔甲的情况下落入岩浆中，每 0.5 秒会造成两颗心的伤害，这足以在短短的 2.5 秒内将其杀死。然而饮用抗火药水只需要 1.6 秒，再考虑到人类的平均反应时间为 0.25 秒，玩家们甚至还有多余的半秒时间来应对。由于玩家可能会携带抗火药水，而且想要百分之百在 MC 玩家知道陷阱的情况下杀死他们，显然这个方法是不行的。那么使用虚空呢？一个比岩浆和坠落更致命的东西，即使把最厉害的 MC 玩家扔进虚空，他们也几乎没有任何方法逃脱，这几乎是一个完美的陷阱。但这有一个致命的缺陷，那就是必须将人送入虚空之上。可玩家们不都是普通的倒霉蛋，有的是 MC 里的老手，他们总是警惕着陷阱，不可能会自愿站在陷阱的方块上，所以这只能增加陷阱的半径，但这也会使陷阱更容易被发现。玩家只需意外挖掘一个方块，就会发现这个陷阱。因此我们需要的是不仅仅在一个地点杀死玩家，而是无论玩家在哪里都能被干掉的机制。这就是爆炸 TNT、 TNT 矿车和末地水晶都是杀死目标的工具。利用 TNT 大范围的爆炸半径加上 TNT 矿车的瞬间爆炸制作的陷阱机制几乎很完美，但还不完全是，因为玩家有30秒的时间来选取他们想要的物品来保护自己。可以肯定他们会选择爆炸保护的下界合金装备，这样玩家即使站在 TNT 旁也只会受到三颗半星的伤害，所以这个陷阱绝对还不够完美，更不用说至少会有一层方块将目标与 TNT 隔离开来，使潜在的伤害进一步降低了。而且 TNT 隐藏的越深，杀伤力就越小， TNT 爆炸的伤害都是范围伤害。当一个 TNT 爆炸时，会从其中心发送出1352条光线，这些光线负责计算伤害，与玩家接触的光线越多，爆炸造成的伤害就越大。这个公式看起来有点复杂，但简而言之，越多的方块位于你和爆炸之间，爆炸造成的伤害就越小。因此要是把 TNT 藏在五个方块以下，玩家确实会更难找到，但它的伤害也因此减少了。不过我们可以通过末地水晶来增加伤害，但这样我们还不如使用 TNT 矿车。 TNT 矿车可以很容易的塞进狭小的空间，并且如果他们在运动中碰撞到物体，他们会获得随机的伤害加成。然而由于他们也是实体，太多的实体会导致延迟，所以我们必须小心处理。但是在我们的道具中还有另一种你可能甚至都没有考虑过的秘密武器，苔藓块。正如我们所讨论的， TNT 与受害者之间最大的限制之一是中间的方块，而不同的方块有着不同的硬度。如果我们的目标被空气与黑曜石隔离开来，这会对他们受到的伤害产生很大影响。因此我们需要一种爆炸抗性非常低的方块，这样当玩家受到爆炸伤害时，他们才会受到最大的伤害。但问题是，如果我们使用爆炸抗性为零的粘液方块，任何人都会明白这是一个陷阱，所以苔藓在这时候就有了用武之地。用骨粉催熟苔藓时，它能够将附近的主世界方块覆盖，而且苔藓还具有极低的爆炸抗性。因此如果我们在爆炸前将受害者周围的地形变成为苔藓，效果将会更好。虽然爆炸陷阱并不是最完美的方案，但它却是目前最好的方法。此外还有许多其他的杀伤陷阱，比如箭矢、怪物甚至召唤坚守者，但为了保证死亡，他们是显得不够用。比如箭太容易被察觉，而坚守者可以被甩掉，所以现在我们已经掌握了机制，还有最后一步就可以完成陷阱了，那就是触发器。触发器是激活陷阱的部分，它可以说与机制一样重要。如果触发器很容易被察觉到，那么整个陷阱就没用了。所以像压力板、杠杆、按钮、探测铁轨和半线钩就被排除了，因为它们都太容易被察觉看穿了。而红石触发装置似乎非常不错，搭配上苔藓地毯，它相对的难以被发现，但这在 MC 老玩家面前效果不够强。对这些家伙来说，苔藓地毯就像白色墙壁的按钮一样显眼。那么使用接近式探测器呢？这似乎是一个相当不错的选择。接近式探测器通过使用生物来检测玩家是否在一定范围内，最流行的两种是河豚探测器和牛探测器。牛探测器是通过将一头牛放在地下深处，然后当玩家在32格方块内时，牛才会开始移动，所以我们可以利用牛的移动来确定我们的目标是否进入了特定区域。河豚检测器使用了相同的机制，但规模要小得多，通过使用河豚的补给动作作为触发器，检测出目标是否进入了附近的区域，但这对于普通玩家来说肯定是有效的。可我们想制作一个即使玩家知道这是陷阱也能将其困住的陷阱，这样的话这些探测器就会被暴露出来。牛探测器虽然几乎不会被发现，但并不是百分之百探测玩家的方法，牛平均需要20秒才能决定移动，这小小的犹豫可能会完全破坏陷阱。河豚检测器虽然可以及时触发，但它却更容易被发现，由于探测小范围，它必须放置在地表附近，聪明的玩家用 TNT 或挖掘就会发现它。因此现在我们只剩下一个选择，
幽匿传感器。基于声音的探测无疑是困住玩家的最好选择。幽匿传感器可以在九个方块内检测到玩家的震动，而这种震动可以是行走或破坏方块等任何动作。通过在杀伤区域设置一个传感器，并将其与一堆 TNT 矿车连接起来，我们几乎可以保证目标的震动会被捕获并引爆 TNT。 但这足够吗？这真的足以杀死两名 MC 老手玩家吗？如果他们穿着满级爆炸保护装备，吃了附魔金苹果，并用黑曜石围着自己呢？如果他们从陷阱的上方解除陷阱呢？又或者从下方破坏幽匿传感器呢？这有太多的变数了。似乎无论我们做什么，玩家们都有一种方式可以反制陷阱，所以在游戏中真的有即使玩家知道也能够杀死他们的陷阱吗？维兹经过三个月的思考，终于想出来了一个终极陷阱， Minecraft 中的完美陷阱。 You see that diamond black in the distance? Yeah, I see. I need you to get it to me. Okay, okay. So I'm gonna give you 30 seconds to grab whatever items you want from creative, and you just need to grab the diamond block, that's it. Let's see, I'll grab that. I don't know what I needWhat I'm predicting is that you have some sort of a skulk sensor under there. Frick, what do I need? I don't know what I need. Maybe I get an axe. I should maybe get an enchant. I don't know what I need. I think I'm going to go with a TNT cannon first to try and get rid of whatever you're doing. I'll just get some TNT, maybe, possibly. I should probably get some armor. I also brought experience bottles just so I can get up close, you know, a little trick using experience bottles to activate the skulk sensors.I don't want to get too close, because I definitely feel like you have these like insta-kill skulk sensor traps. Why do I feel like there's just a skulk sensor explosion? We are on 119. Ooh. I knew it! Yeah, I knew it! Oh my gosh! Oh my gosh! I got banned!虽然陷阱被引爆了，但他们为什么会断开连接？原来当玩家专注于排查游戏内的陷阱时，他们却没有考虑到游戏外的陷阱。而在游戏开始之前，威兹在材质包中植入了一个木马病毒，这个病毒在他们不知道的情况下就已经渗透到了他们的电脑中，这使威兹完全控制了他们的游戏。好吧，这只是开个玩笑，其实真正的陷阱更离谱。首先是 TNT 矿车，当两人进入钻石方块的范围时，一个幽匿传感器捕捉到了他们的震动，并激活了威兹埋在地下的十个 TNT 矿车。当然他们在第一轮爆炸中幸存了下来，因为威兹早就知道如此简单的爆炸是不足以杀死这两名 MC 高手玩家的，所以第一轮爆炸引发了第二阶段的行动。因为这个幽匿传感器不仅触发了 TNT， 还引发了一连串的连锁反应。一个信号被一个区块截获，释放出一个装满书的潜影盒，书里面包含了大量的信息，以至于任何站在32格半径内的人都会立即被踢出服务器。然后信号通过一排幽匿传感器向上传播，每个传感器都只有一个目的，摧毁区块。这些区块并不是随机选择的，在这之前威兹去除了这几个区块下的基岩，并安装了四个幽匿方块区块。被塞进小隔间里的是数百只小僵尸，每只僵尸都配备了皮革盔甲，以尽可能多的掉落经验。当接收到信号时，每个僵尸都会被熔岩烧死，并死在幽匿催发体旁边。随着数百颗经验涌入，整个区块开始转化为幽匿方块，将其爆炸抗性从6降低到 0.2。 信号还触发了这个装置，在设定的计时器后面放置了492个 TNT 矿车，并激活了轨道。几秒钟后，剩下的只有一个通向虚空的洞口。当书被摧毁的那一刻，水会被吸入一个装置里，整个装置就会爆炸，目标可以重新加入世界，但那时已经太迟了。就这样，陷阱完成了使命。这就是 Minecraft 里最完美的陷阱。这个木板门陷阱是2011年设计的，不过它现在已经过时了。我今天要做的就是改造它，让它在2023年依旧能有效工作。首先是将木板门都换成铁门，随后在铁门陷阱下面挖出一个3×3的深坑，直到抵达基岩层，接着收集大量原木，全部制作成工作台，将它们沿着深坑墙壁摆满，再利用基岩粉碎机打穿基岩。不过要想制作粉碎机，我还需要去借些材料，正好让我碰到了蛇哥的基地。为了避免不必要的打扰，我只好避着他悄悄收集。就我俩这交情，他发现了也不会说什么的。打开箱子，随便拿走一些 TNT， 走的时候也不用打招呼了，防止蛇哥太热情留我在他家吃饭。回到深坑下面制作基岩粉碎机，摆放一个这样的装置就行了。记住启动机器时要趴在火板门下面，深坑底部的基岩全部打穿后就可以准备下一个陷阱了。我觉得这棵树就可以用来做文章，在树下挖个小坑，树干下面放个拉杆，小坑中间放置木板加压力板，周围摆上一圈 TNT， 当有人挖树时拉杆就会掉到压力板上，从而激活 TNT 爆炸。但我感觉这个计划不太好，因为启动陷阱要挖树才行，而我的狩猎对象是猎人，他们根本不缺原木，因此我只能换个办法，来到地下古城，找到前生传感器将它收集起来。看来我需要精准采集稿才行，只能回到蛇哥的基地里再借一点东西了。我又来了，这次也不用打招呼了。
我在箱子旁的木桶里找到一本精准采集附魔书，正当我得手后准备溜之大吉时，蛇哥喊住了我，他想要留我在他家吃饭，可我生性腼腆，实在不好意思。蛇哥看我这么见外，也是追了上来，硬是想拉着我回去吃席。我赶紧钻进山洞里挖个隧道躲进去，可蛇哥实在是太热情好客了，他硬是追了我两里地。我表示自己真的是吃不下了，下次一定，下次一定。蛇哥却对我的委婉拒绝充耳不闻。我当着他的面吃下金胡萝卜，蛇哥怕我边走边吃噎着，还上来帮我捶了两下背。前面突然杀出一只小白，他对着我就是咻咻一顿射，左前方还有一只苦力爬，我只能朝右走避开他们。多亏了这些拦路，终于甩掉蛇哥了。我现在身处一个地下水矿洞里，经过半小时的兜圈子，再次回到地下古城，找到前生传感器，将它采集起来，回到树下的陷阱里，用它来取代压力板，这样只要树的周围有异响， TNT 就能瞬间爆炸。接下来我还需要制作一个箱子陷阱，不过只有箱子是不行的，我得先建一个小仓库在这里，地基就用木板简单铺满就行了，四个角落用原木做柱子，随后中间的墙壁也用木板，这样一个小房子就做成了。虽然它看起来不是很好看，但是这样反而更能让人掉以轻心，毕竟谁会想到一个连房子都做不好的人能做出一个精致的陷阱呢？这就是兵法示敌已弱，用原石取代木板地基，随后放上两个传感器，在传感器上方放置六个大箱子，传感器下方放置24块 TNT， 忘记铁门陷阱的收尾工作了，先在中间放上 TNT， 随后放上沙粒，周围摆上一圈沙粒，这是两种不同的方块，在沙粒上放置压力板，周围摆上一圈铁门，只要有人踩到中间的压力板就会直接掉进虚空里。就在这时意外发生了，我的橡树陷阱被触发了，原来是一只可怜的牛牛不小心叫了一声，距离猎人的抓捕行动还有一个小时，我得赶紧把这个陷阱重新布置好，先把下面的大坑给它填回去，然后重新种植一棵橡树苗，用木栅栏将周围给它围起来，直到围成一个8×8的方形区域出来，把周围插满火把，防止到时候刷怪触发陷阱，18个火把应该就足够了。重新在下面挖出小坑，摆放12块 TNT， 中间放上前生传感器，陷阱完成了，再把仓库这里完善一下，还需要做一个恶作剧陷阱，在门下面放置发射器，里面放入一块捆绑咒南瓜头，给自己撒上隐身药水。最后一步便是自爆坐标，将那些要抓捕我的猎人请来做客。3分钟后猎人们纷纷赶来，第一位猎人刚来便看到了空地里的铁门陷阱，笑死我了，这都什么年代了还用这么老掉牙的陷阱。说罢他就耀武扬威地朝着压力板上走去，可他没想到自己直接就掉了下去。没想到吧，铁门只是一个幌子，真正的陷阱是虚空，解决这位猎人的不是我，而是他的自大。但这还未结束，因为会有更多的猎人前往这里。第二位猎人来了，不知道哪个陷阱更合他的口味呢。这位老哥一来就发现了这棵与众不同的大树，凭什么你还有木栅栏防护，我倒要看看你是不是金子做的。他一连挖掉3块原木，终于发现不对劲了，可是为时已晚，下一秒他便被 TNT 解决，准确的来说是他的贪婪。第三位猎人赶来，只剩下最后一个陷阱了，希望能对他的胃口。只见他直奔房子而去，在进门时被发射器套上南瓜头，随后他便发现南瓜头摘不下来，谁会把这么丑的南瓜头戴在头上，哎呀气死我了，我要把这里毁了。听到这里我果断逃离房子，果然不出我所料，他打开箱子触发了传感器，毁掉他的是愤怒。最终三位前来抓捕我的猎人都被一一解决，我又能安稳生活一段时间了。这位老哥建造了一个充满各种陷阱的房间，一个可以随机生成的过山车跑道，还有各种各样让人迷惑的房间和地形。而老哥费尽心思做这一切的原因，就是有两个猎人要追杀自己，而且这两位都是游戏老手，技术高超，只要拉下拉杆，一场有趣又刺激的猎人游戏就会拉开序幕。Wait, what? Oh my gosh, bro. You bridge. Hey! 老哥夺路而逃，两个猎人身着全套钻石装备，这要挨两刀可真不一定能保住性命。此时距离第一个装置只有50米远，老哥不断逃跑，试图将猎人引到陷阱的埋伏。Oh my god, you were right there. Oh, we were right behind you. He's such an easy kill too. He has no armor. Oh my god, oh my god, oh my god. What the? Oh my. 第一个装置是石锥发射陷阱，原理很简单，就是利用 TNT 的爆炸来发射滴水石锥。老哥还特意使用了沙粒墙壁作为演示，超高速的滴水石锥打出的伤害直接打掉了猎人的一枚不死图腾，紧接着又是一个万箭齐发陷阱。Oh my god! 但是没打出多少伤害。然而这并不是这片山谷的所有陷阱，还有不少老六陷阱在前方等待。I'm just gonna pop this. We gotta go. 之后老哥按照事先制定好轨迹一路前行，穿过传送门之后便来到了一处钻石独木桥，这里猎人们也紧随而至。Welcome guys. What the? No! 这里看似像一个无限大的一空间，其实是老哥提前在下界用白色方块搭建出来的，很容易让猎人以为这就是一个无限空间。No! 趁着猎人发懵之际，老哥迅速拉下另一端的拉杆，陷阱装置再次启动。Wait! No!
Are you serious? Good luck getting past this. It timed really well. Now. Oh. 但凡猎人失误狡猾，掉下独木桥，这些白色方块会让他们无法判断落地距，不死也残。Okay. Oh my god, I'm really slow. Wait, oh wait, mind fatigue too. 与此同时，老哥已经来到了主世界，开始准备下一波陷阱。Oh, watch out for the pufferfish. Okay, wait, can I just kill them? I'm just killing them. No. Oh yes. Oh my god, I fell. Good.I just popped my totem. I popped my totem. Oh my god! Wait, I'm chilling. I gotta get back up. Oh my god. Bro. Where's the ladder? Get back up. Please! Yes! Oh my god! 现在这位猎人面临的是俄罗斯方块跑酷，他必须掌握方块图形变化的规律，并寻找到完美的时机跳到方块上，再快速跳到传送门那里，才算彻底安全。Oh my god! Please!Please, I made it. Okay, I gotta get up there. Wait, can I just deactivate the traps? Wait, can I deactivate? Wait, I did it. Fans, come on! One sec. I'm building up. I'm almost there. Okay, I'm here. 之后，猎人也陆续回到了主世界。此时，老哥的新陷阱也已经准备完毕。死亡过山车。为了逼迫猎人们坐上矿车，老哥不得不使用了自己为数不多的火箭。Get in the minecart. You actually have no choice. Take. Get in the minecart. Okay, I'm in.What? All right. Interesting. How is this happening? 这是我的世界第一个隐形过山车跑道。每当玩家乘坐的矿车快要到达终点的时候，镜头就会创造出新的轨道。How is this? He shot me. 老哥凭借着自己对轨道的熟悉，不断使用弓箭射击。猎人们没有提前备好弓箭，苦不堪言。Are you able to hit him? Try to hit him. Oh, I hit you. Oh my god. I just got hit.之后轨道彻底结束，双方接连入水，死亡过山车产生的作用微乎其微，猎人的手上还有着不少不死图腾，下一个目的地是在这座山的山顶，那里的装置应该能耗掉他们几个不死图腾，前提是老哥必须活着到达那里。I'm right behind him. Oh my god. Come on. Oh my god. This is ridiculous. Wait, why'd you go over there? What is this? How is he still so far up? Oh, you are not catching me. Oh, I'm literally right here, Silver. What do you mean I'm not catching you? What do you mean? Where am I? Blast? I'm stupid. Oh my god. Silver, you're on the verge of death. Where did you drop? Wait, I'm afraid to drop down there. No. 可以看到这个人还有七个不死图腾，怪不得这么有恃无恐。此时老哥也躲进了控制室，启动了陷阱。在这里，老哥反客为主，他们必须在这个巨大的空间里找到老哥隐藏的三个按钮，这样才能进入下一个房间。猎人只有三分钟时间，因为那颗 TNT 是普通 TNT 威力的100倍。猎人已经完全陷入老哥的节奏里了。I found one button. I got one right there. I'm looking for is there one in each room? Yeah, I'm looking in the stronghold one. I'm looking in the village one. 2 minutes left. How? No way. 1 minute has gone by. 就在这时，老哥意识到了一个计划之外的事情。那就是原本为了平衡自己与猎人的战力，他本来为自己准备了不少物资，例如 TNT 之类的，但是在过山车那一关的时候却大意将箱子放错了位置，导致本该属于自己的物资到了猎人那边。Tay, come here. 而且猎人也很快注意到这个。No. Oh my god, you're actually smart. That's what we didn't go through. What? 眼见自己的位置已经暴露，老哥立即跑到了通道的深处，并按下了按钮。这一眼花缭乱的景象让猎人惊呆了。原来这是老哥精心打造的景象房间，虚虚实实，变幻莫测，看起来像一个无限维度。这个虚幻的房间只有一个出口，在他们发现之前，老哥凭借对地形的熟悉，不断戏耍猎人。Wait, come here. I'm so confused. Huh? What is happening?Come here. What? Oh my god. What is? Oh my goodness, bro. I don't understand how you did. 这些巨大的奇形怪状的地形漂浮于天空之上，而且高度都超过了300个，任何人失足掉落，生存几率为零。
Alright, where you guys at? How about chasing me? Hey, just keep running. Just don't even care. Don't even care what you see around you. Oh my god! Oh, that did not knock you guys off. Oh, hey, Silver! 老哥一边逃跑，一边不断启动沿路的陷阱，但是猎人们的技术也不是盖的，这种把戏在他们眼里根本不够看。很快，双方再次对峙。You guys at? Oh my god! Oh, that didn't work. Oh, that worked. Wait, I hit fans? Oh my god, what? Yo, chill, bro. Oh my god, oh my god, oh my god! 猎人已经贴到了脸上。老哥还有最后一个陷阱，离这里还有100米远，而且对于那个陷阱老哥有自信可以将他们秒杀，如果失败自己也就跟着完蛋了。 What's not allowed? Yup. How is he not dead? I just hit him 4 times. Dude, you are so annoying with that bow. I see you, you're not slick. He's gonna sneak up on you. Oh my god, bro. 经过了两年半的追逐战，老哥终于看到了希望。Here you go. Oh my god, oh my god. How the... Wait, what? I fell! What? Wait, run! Oh my god! Oh my god! Wait, where am I going? Am I in the void? He's dead, he's genuinely dead. Wait, what? 一名猎人掉到了虚空，根本没有生还的可能。另一名猎人侥幸存活了下来，继续追逐老哥，而且只要他能安全到达终点的平台，这场猎人游戏就会宣告胜利。I'm lagging. There's so many blocks. Oh my god. Please let me make this. Look back. I just died. Oh my god. I died. There's no way. Oh my god. I just fell. I'm dead. Did you actually? Yeah. Bro. I'm dead.